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撩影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2015年上映的动作科幻电影《移动迷宫2》。该片根据詹姆斯·达申纳的小说改编，由韦斯·波尔执导，讲述一个末日世界的故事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电影吧。在第一部中，一场太阳耀斑活动导致地球资源减少，环境遭到了巨大破坏。为了控制人口，一个叫维克德的机构决定利用人工病毒来减少人口。然而在实验过程中，病毒意外泄露，蔓延到了全世界。最终这些病毒经过层层变异，逐渐将人类变成了丧尸。为了挽救人类，维克德开始从一些免疫人口中抓取实验对象，并将他们消除记忆，扔进迷宫中，试图找到解药。而我们的男主托马斯就是拥有免疫力的一员，被拿来做残酷的实验。为了生命安全，他联合一些小伙伴逃了出来，并被一伙武装组织救下。随后他们被带到了一个安全的钢铁基地，这里的负责人名叫詹森。令托马斯惊讶的是，这里还有许多被詹森解救出来的年轻人，这就意味着迷宫并不止一处，而是遍布全世界。詹森告诉大家，不远处有一座安全农场，等几天会送他们过去，但由于路途遥远，再加上丧尸横行，所以每次只能护送十几人。至于该由谁去，则采用抽签的形式。这时托马斯看到特蕾莎被单独带走，他上前询问，结果被守卫拦了下来。夜晚托马斯辗转难眠，意外看到通风管道爬出来一个人，在对方的带领下，惊讶发现白天被选中的人并没有离开，而是装进了袋子里，被送进了一间密室。随后托马斯得知对方名叫艾瑞，刚来这里不久。由于这里到处透露着一股不对劲，两人决定联合起来调查清楚。第二天托马斯假装和守卫发生冲突，借此拿到了门卡。接着他和艾瑞利用通风管道来到了那间密室外，当打开门后，直接被眼前的一幕震惊了。只见上百个年轻人被绑在仪器上，而身体的血液已经被抽空。这时詹森带人走了进来，两人立即躲了起来。他们躲在暗处，发现詹森正在与维克德的女领导开视频，对方要求加快实验进度，并督促詹森铲除与维克德为敌的正义之军。原来两人是一伙的，没想到刚出虎口又入狼穴。得知消息后，托马斯立即赶回宿舍，将真相告诉了所有小伙伴。他们逃了出来，并救出了还在病床上的特蕾莎。当詹森到来之后，发现人去屋空，为此愤怒不已。托马斯带着小伙伴逃出了基地，但眼前是一望无际的黄沙之地。随后他们来到了一座废弃的建筑内，商量接下来该怎么办。托马斯建议去找正义之军，因为他们正在抵抗维克德，兴许还有一丝活下来的机会。就在这时，明豪不小心触动了电闸开关，整个建筑亮起了灯光，而一同唤醒的还有无数休眠的丧尸。众人拼尽全身力气，在丧尸的围攻下逃出升天，但不幸的是，队友温斯顿在关门那一刻不小心被丧尸抓伤。熬过一夜后，众人来到了城市边缘，放眼望去，高楼大厦成为了废墟，到处一片末日的景象。趁着休息之时，特蕾莎告诉托马斯自己已经恢复了部分记忆，她建议应该回去，因为世界需要他们。就在两人争执之时，身后的温斯顿发生了变异，眼看着他如此痛苦，队友便将手中的枪留给了他，然后一行人转身离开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在走了几天后，终于发现了一处灯光，可此时雷暴袭来，无数闪电从天而降，众人拼尽最后一丝力气，终于跑到了有灯光的地方。这里有一伙流民组织，领头的名叫豪尔赫。当他得知托马斯一伙是免疫者后，立即将其抓了起来，打算当作加入正义之军的门票。未料叛徒将这个消息卖给了维克德，詹森带着大部队赶到。情势危急，豪尔森打算带着托马斯一伙离开，但就在通过特殊密道时，豪尔森的女儿布兰达却趁机回去拿重要东西。由于耽误了时间，两人被敌人团团包围。就在这时，豪尔森启动了定时炸弹，整个基地陷入一片火海之中。接着就是钢甲坍塌，两人立即跳进了电梯井内，才侥幸逃过一劫。随后布兰达找到了一处下水道，在这里他们发现了许多藤蔓，宛如生命之线，而在尽头才发现里面包裹着丧尸。两人拼命逃跑，并看到了一处亮光，然而尽头却是悬崖，身后的丧尸尾随而来。迫于无奈，他们只得向上爬去。
最终他们虽然干掉了所有丧尸，但布兰达的大腿不幸被抓伤，变异啊只是时间的问题。随后他们来到了另一个流民组织，两人向他们寻求帮助，但红衣男却让他们先饮下一种饮料，事后才得知这是一种迷幻剂，能让人产生幻觉。等托马斯再次醒来时，面前是特雷莎，而豪尔森正在审问红衣男。从他口中得知正义之军就在不远处的山里，但前提是必须穿越过丧尸密集地。豪尔森微微一笑，问他百沙在哪里。镜头一转，原来所谓的百沙是指一辆车。经过半天的行驶后，众人来到了一处峡谷，突然上面射来几颗子弹，随后被一群神秘人包围。幸运的是，一个蒙面女孩认出了艾瑞，原来他们就是正义之军，而蒙面女孩就是艾瑞在迷宫之中的伙伴。他们带着托马斯一伙来到了正义之军的营地，但布兰达伤情发作，即将变异成丧尸。这时从人群中走出来一个女医生，她声称有解药，只见她抽出了托马斯的血液，经过不断调试后制造出了解药。原来免疫者大脑中存在一种酶，就是制造解药的关键，但它只能从血液中提取出来，而且只能从年轻人的身上提取。这就意味着如果要治好全世界的丧尸病毒，则需要牺牲整整一代人。只见女医生为布兰达注射解药后，她立即恢复了正常，但这只能维持几个月时间，后面需要不停地注射解药。随着夜幕降临，托马斯看到特雷莎站在很高的地方，当他站上去后，特雷莎却祈求他原谅自己的行为。话音刚落，特雷莎身后出现直升机的亮光，原来是他暗中通知了詹森。托马斯连忙下去通知众人撤退，但为时已晚，直升机的炮火将整个营地变成了火海，他们根本就不是对手，全部被抓了起来。当局势控制以后，女领导乘坐飞机来到了众人面前，被洗脑的特雷莎站在她的身边，接着告诉托马斯这是解救人类的唯一办法。这时女医生走了出来，斥责维克德的残忍行径，为了找到解药，活活将无数年轻人抓住并残害，美名其曰是为了解救全人类，却全然不顾这些无辜者的生命。话音刚落，詹森果断开枪，直接击中了女医生的腹部。看到这一幕，托马斯拿出了炸药，扬言要和敌人同归于尽。就在这时，豪尔森驾驶辆卡车冲进了敌营，双方立即展开了交火。然而女领导行无恋战，立即带着那些被抓住的年轻人撤退。到了第二天，托马斯看着满目疮痍的营地，发誓要与维克德不死不休。好了，本期故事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